尝。尝尝。阿阳，你也不介绍介绍。她是老板娘。你承认了吧？老板娘好，老板娘长得还这么漂亮，好啊。反正我说什么别的，你们也不信。信，都不信吧。好，赶紧，赶紧，赶紧忙吧，赶紧忙。好好好，好忙。怎么放弃抵抗了？人家开玩笑，你表现得越较真，他们不就越起劲儿吗？是。所以说啊，有些事情就是要以毒攻毒。嗯。说得好，以毒攻毒。怎么样？嗯，挺香的啊。嗯，是店里卖的吗？嗯，一个刚成立的咖啡品牌，然后我觉得味道不错，想在店里卖点试试。你觉得这个普洱咖啡里面有普洱茶的味道吗？为什么有普洱茶的味道？普洱不是产地吗？你知道啊。好多人都不知道普洱其实是个地名，都以为普洱就指的那个普洱茶，所以他们觉得普洱咖啡就是咖啡里头有普洱茶的味道。喝咖啡还跟考试似的哈。可以啊，想瞧你了啊。嗯，奶奶，我要这个带恐龙的。这个我要这个有星星的。我也要这个有星星的。奶奶，这个是啥？这个好玩的。哎，过两年呀、啊，你们俩再要一个，给家里啊再添朵金花。哎，阿妈坐我旁边。好，等阿妈分完蛋糕就坐你旁边，好不好呀？嗯，乖，嗯，吃蛋糕吧啊。红红，嗯，你看这才几天呀、啊，就离不开你了。是啊，这刚熟悉了，就又要走了。好了好了，没事啊，赶紧给阿妈尝块蛋糕啊！哎，对，来，阿妈吃蛋糕。哎，这个好吃呢，还是那个好吃？这两个一炒。阿妈，阿妈，叫你了。哎，阿强，不是说明天才回来吗？阿昌哥家受洋芋，我提前一天回来给他帮个忙。那你干完了早点回来啊。知道了。你早回去啊。开车慢点。哎，提前回来了。想你了呗。你这一身的泥，没穿运动鞋去田里啊？都换了。要不你洗个澡吧，我去给你拿衣服。不用，哎，洗个脚吧，待会儿还得回去呢。行，嗯。哎，哎呦，哎呀。你说你人都去昆明了，老家村里收个洋芋，你还去帮忙？生意这么不忙啊？你阿姨啊，现在直播卖花，雇了两个人给打包。我说耽误一天就耽误一天，没什么了不起的。哎，行行行，好好好，哥呀，就放这儿了，自己家啊。啊。哎。哎呀，你生意怎么样啊？还行吧。还行吧，你别欠的贷款还不上啊！你打听这些是要借钱给我？嘿，你自己捅的窟窿啊，我可给你填不上。我都听说了，这村里的民宿停工了，建筑队闹事儿还找你麻烦。这老严代家这个阿全啊，他就是个憨包，动不动就动手。没闹事儿。欠人家工钱没办，人家不得要啊！你看，你这一天天揽的这些破事儿啊，你说，
你原来在北京的工作多好啊，挣钱又多啊，将来在那边买个房，结婚，这孩子的教育环境啊，顶顶好，清华北大那还不是临门一脚啊。这事儿啊，你还是指望阿远吧啊，他回去怎么样？嘿，你还别说啊，这次啊，回来改造了一下，回去啊，知道学习了。哎呀，我还听说你有对象了啊？你又听谁说的？收洋芋的时候，村里人说的，说是北京来的。你在北京还谈过对象啊？别听村子里瞎说，人家北京来的小院的租客，不是什么我对象。住小院啊，离得很近啊。哎呀，带回来看看呗。我说的你就不信啊？外人说的你就信？那人家说了，你天天。